我是阿团，欢迎收看《工地便当》第5集。呀，去买早餐。今天星期五，我们去工地附近吃早餐。很喜欢走这一条林荫大道。好久没有吃这种早餐。我今天点鲔鱼吐司加蛋，吃吃看。这一间冰奶茶颜色很深诶，喝一口冰奶茶。还不错哎，传统的味道。好啦，我先慢慢吃早餐，等一下如果有时间我再录中餐。先这样咯。买5送1，你们猜猜看，这间是先生还是小姐的？你们吃饭都从哪里开始吃？今天我的第一口油豆腐开始，很入味耶。配一口紫米饭。这间是口味稍微重一点的能量先生，你猜对了吗？又到了一口闷的时间。星期五也要喝饮料，今天喝念念，买5送1。念念的水蜜桃红茶，好喝耶。又到了吃南瓜顾眼睛的时间。切一半的卤蛋，请试吃。念念的红茶冰也好喝，只是我觉得有点甜。来啦，加菜啦！又是我们熟悉的老朋友高丽菜。来啦，加巴啦！哎呦我的妈！嗯。